今天跟大家讲如何使用音效让上课更有趣、更活泼。我们直接示范成果，比如说我今天要点陈玉珍，那我就放一个出场音乐，用手机来播放。或是学生答错的话，我们可以用这个。或是进场音乐有可以用赌神的。或是答错的话，也可以用这个。进场的话，也可以用 Top Gun。或是学生答错的话，要跟他说勇敢的向前走。好，那这要怎么设定呢？上一篇影片有介绍到这个 V8S 声卡，那因为它有支援蓝牙播放，所以呢，我们当然它有它原本的音效，比如说这个鼓掌或是欢呼。好，刚刚呢，大家所有听到的音效都是经由 Google 学生端的输出，这个在影片拍摄前就已经架设好了。那这个蓝牙的话呢，我们就是进那个控制台，控制台呢，它的这个名称，我们到蓝牙里面，这个刚刚蓝牙里面，那它是 V8S Sound Card， 我们已经上课前就已经连线好了，所以这是连线的状态。那音乐的话要去哪里找呢？大家可以去 YouTube 找大家想找的音乐，那就开启这个 iPhone 内建的，或是 Android 手机也有内建的录音程式，不用额外再下载。那就是录4秒钟，就直接手机对着喇叭这样录，因为我们用到的音质不用到很好，所以堪用就好了。所以我们直接用这个手机，然后对你的喇叭这样子来做录制。那会建议大家录4秒，因为5秒钟可能太长，那3秒钟可能太短，或是老师也可以自己斟酌。那今天跟大家介绍的这些音效，就是我们可以让上课的气氛更有趣，有华丽的进场音乐。点到人的话，比如说陈玉珍或是某某某，他点到人的时候，他就比较不会比较愿意去回答问题。那这个是不用变更老师原本的电脑设定，因为现在大部分的老师都是由一台笔电做输出，然后 iPad 作为这个音效的输出。我们今天所有的音效都是接到这台 iPad 来做输出，所以原本老师接在笔电上的麦克风的设定就是完全不用更动。那今天使用的软体是 Google Meet， 那我应该是其他的软体 Zoom 什么也是支援，只要它是支援2台装置，比如说一台笔电或一台 iPad 可以同时登入的话，就可以进行我们今天的操作。